昨晚，南海热带低压加强为今年第16号台风塔巴。今天14点，塔巴的中心位于距离广东阳江东南方向约385公里的海面上，中心附近最大风力有9级，强度为热带风暴级。预计塔巴将以每小时20到25公里的速度向北偏西方向移动，强度逐渐增强，并将于明天凌晨到中午在广东珠海至湛江一带沿海登陆。受其影响，未来3天，华南多地风雨增强，广东、广西沿海部分地区或现大暴雨，局地特大暴雨。中央气象台今天上午继续发布了台风黄色预警和暴雨蓝色预警。气象卫星监测显示，昨天到今天，陕西、四川、湖北、上海等地部分地区出现分散性大雨或暴雨，局地大暴雨。随着塔巴不断靠近，未来3天，广东、广西、云南等地将有大到暴雨，部分地区有大暴雨，局地特大暴雨。同时，长江沿线多地仍有降雨，重庆、湖北、安徽等地局地有暴雨或大暴雨。7日至10日，华南的中南部、云南大部将有大到暴雨，部分地区呢有大暴雨，其中呢，广东的西南部、广西的东南部局地呢有特大暴雨，累计雨量可以达到250至400毫米。受到台风的远近离水汽输送的作用呢，在偏北的一些地区呢也会有比较大的降水，其中呢，四川东北部、陕西南部、重庆北部及苏皖北部等地局地有大暴雨，累计雨量150至270毫米。但是需要大家特别关注的一点，就是这个台风的登陆强度还有一定的预报不确定性。因为呢，我们看到影响台风强度变化的几个因素里面呢，既有有利的条件，也有不利的条件。那么垂直风界面呢是比较大的，高层的这个出流条件不是特别好，这两个呢都不利于它的这个加强。可是呢，我们看到目前南海的这个海温有28到29度，另外呢就是低层的这个水汽的入流条件比较好，而且台风的内核尺度非常小，这种小尺度的台风呢更容易在短时间内出现这种快速的强度变化，因此还不能完全排除它出现近海快速加强的这种可能性。气象部门提醒，随着台风塔巴不断靠近，华南沿海多地或现强风雨天气，当地需做好防台风措施，过往船只提前回港避风。